一二三，大家好，我是怡芳，我是素怡，我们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台湾跟马来西亚早餐的差别。店家上的类型来说，马来西亚的早餐它会有茶餐室、妈妈档、早市，早市就是巴沙巴伊里面会卖的，像经济米粉啊那种一包包的路边摊，然后它是卖比较便宜的，通常是以马来人经营为主啦。台湾的早餐选择呢，早餐店，早餐店可以看这边，永和豆浆会有路边摊，不过路边摊卖的比较像是包子啊、馒头。比较不同的是，台湾人会去便利商店买早餐，这个在马来西亚比较少见的。我们今天只挑茶餐室来说。茶餐室的经营模式比较特别，其实每一家茶餐室里面卖的食物都不太一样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它其实一家店，然后它有很多个不同的档口，老板买了那家店嘛，然后他就出租档口。如果你想要在他的店里面做生意的话，你就跟他借那个档口，然后你就卖你想要卖的东西。对，所以变成说这一家早餐店他可能有卖炒粿条，但不代表说另外一家的那个茶餐室他会有卖炒粿条。那通常店家老板他们主要是负责卖饮料。饮料付钱的时候就要给两个不同的地方嘛，一个是给摊主，摊主就是你要叫的点的那个食物，然后一个你会给店家老板是给饮料的钱。那台湾的早餐的话呢，好像早餐店或是永和豆浆呢，不同的早餐店卖的东西都差不多一样。台湾早餐店他们通常都只有一个老板。早餐是卖的东西比较不一样，是我们会早上会吃饭，会吃面，港式点心，港式点心，当然面包也会有，不过我们面包选择比较简单，也比较少，选择比较少，基本上就是烤吐司或者是蒸吐司，对，然后里面通常就是涂牛油或者是咖呀咖呀，对。台湾的早餐的选择呢，就是蛋饼啦、三明治啦，除非他们有一些比较自己特色的一些食物。不然其实大同小异，你在每一个早餐店都可以点到蛋饼，这是一定的，你在每一个早餐店都买得到三明治，这是一定的。但是饮料也不一样，马来西亚的饮料很多元，超多，中国茶、咖啡、茶、茶哦、茶滴、奶茶，咖啡就是咖啡，对，是罐装饮料，早上还是有人会想要喝可乐，对，这种罐装的，然后他们会有自己店家自己冲泡的一些薏米水啊、凉茶。台湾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奶茶、红茶、豆浆、咖啡，没有那么多选择比较少。对，可是不同的地方是他们的饮料很多都是自己冲泡的，不一样的味道。对，就是不同的早餐店，它的奶茶口味都可能会不太一样，真的。对。马来西亚茶餐室的内用座位会比较多，超多。我们通常都是在档口点的，然后就会找位置坐下来，然后吃。它的位置比较像弄一个圆桌，圆桌型的。台湾基本上他们会有已经做好的三明治，像我们这边已经不会有。我们这里好像比较少吃三明治，除非是茶餐室的那个蒸笼，就是它不是会有一个蒸笼，然后里面会有包子、糯米。对，是比较现成的食物，那种会比较多人外带。我们点餐的方式呢，也有点不一样，每个档口都卖不一样的食物，所以我们会直接去档口点餐，然后跟他说。猪肉饭。啊，谁记得？然后他们通常都不太会用纸跟笔写下，或者是我们用纸跟笔来点餐。基本上我到现在还没有看过在哪一间茶餐厅是用纸跟笔来点。对，他们基本上记忆力都会很好，很厉害。而且我觉得阿姨他们记忆力很好之外，他们记人也很准，他会知道哦，刚才那个穿黑衣的女生点了什么，然后什么东西。对，他们通常都不会写下来。那在台湾早餐店的话呢，我们是会拿到一张纸，然后你会在上面用马克笔来写点餐，或者是如果人没有那么多，阿姨主厨可能会直接跟你说跟他们口头点餐就好。对。另外呢，茶餐室啊，跟台湾的早餐店永和豆浆的营业时间也不太一样。像马来西亚的茶餐室营业时间是早上大概六点开始，6:30或者是6:00这样子，然后经营到差不多下午3:00。因为我们不是会有饭有面吗？所以通常就会做早餐生意之外，还会做午餐的生意，或者是有些店家会经营到晚上。就是早上它是很多不同的档口，可是晚上它就没那么多档口了，可能就只有热炒。
那台湾早餐店呢，就他们这是名副其实的早餐店，早上就是可能四五点就开很早，然后可能开到中午十二一点之后就关了。有时周末睡得很晚，要去早餐店买东西的时候是买不到的，因为他们十二一点就已经关了。好，以上呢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马来西亚跟台湾之间早餐选择的差别。如果你那边有什么更不同的早餐文化的话，也欢迎留言跟我们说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们按赞、分享跟订阅。不喜欢的话，我们会再想办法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，拜拜。